那接下来让我们欢迎的是新龙门客栈的我们的剧组，欢迎欢迎欢迎你们！我看到了熟悉的陈丽君。我们有请各位来到我们的中心区拍照留念。好，让我们欢迎的是我们粤剧纪实电影《新龙门客栈》的主创们、艺术总监毛维涛以及3位主演代表陈丽君、李云霄还有张亚洲，欢迎！欢迎各位。好，那我接下来要问一问啦。毛老师您好，很开心今天能够带着他们3个人来到了我们的抖音平台，怎么样？先给大家打个招呼好不好？我们请工作人员拿下话筒，我们先给毛老师。好，谢谢。抖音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粤剧演员毛维涛。今天非常高兴能够带着我们的一个戏剧电影《新龙门客栈》来到这儿做一个推荐。同时呢，带来了我们3位这个主要的演员，谢谢。所以他们也是和整个抖音平台的用户都有了一个完美的互动。因为今天现场呢，大家都非常的期待他们能够和我们打招呼，和我们来沟通。我们也请3位依次问候一下大家，好不好？大家好，我是粤剧演员陈丽君，很高兴能够和毛老师和粤剧纪实电影《新龙门客栈》一起来到这里跟大家见面。我在电影里面饰演的是贾婷。好，大家好，我是粤剧演员李云霄，我在纪实电影《新龙门客栈》中扮演金镶玉。大家好，我是张亚洲，在《新龙门纪实电影》里扮演周淮安。其实也想问一下丽君哈，其实我们都说现在粤剧演员越来越受年轻朋友的喜爱，特别是在这1年当中呢，其实他的成长，包括3位，其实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作为老师应该很骄傲，对吧？那作为我们年轻的粤剧演员，此时此刻会有什么样的感受？我们先请丽君说，然后我们最后压轴请毛老师说。我觉得机遇和挑战都是同时来临的，要做的就是珍惜好线下的每一刻，踏踏实实的做好自己。踏踏实实，我相信你们3个人也在用心的去爱着我们粤剧的舞台哈。那每个人都来说说自己这1年的变化吧，好吗？其实和以前差不多，每天都在继续的充实自己，然后在舞台上不断的让自己成长。我觉得互联网是一把双刃剑，有利有弊。我们作为年轻演员，应该正确有效地利用好这个平台，来为我们传统艺术传播鸳鸯。那毛老师，我相信接下来我们还会有各种路演，当然我们的纪实粤剧也会和大家见面嘛。然后我相信未来还会有不断的创新。您希望我们的粤剧，也希望年轻人怎么来更完美的互动，来一个心灵相通的粤剧和演员之间的完美碰撞。对，我一直说这个我们的环境是粤剧《新龙门客栈》的突然的破圈，它不是一蹴而就的，它是一直以来，可以说是一代一代的粤剧人以及我们小百花的历年的这样的努力下来，才有了今天这样的一个出圈吧。所以我说我们可能找到了这个通道，找到了这个节点，也就是说在互联网时代被所有的互联网的消费者们、用户们认可了、认识了、接近了。我说我们把我们的作品放到了互联网的货架上了。这个货架上放上去，意味着我们就成为了一个非常代表着传统艺术的一个艺术产品。这些产品不仅仅是粤剧，还有更众多的优秀的中国传统戏剧。希望有更多的这个抖音的观众，我们互联网平台的观众们去认识它，这是我们祖国的优良的传统。相信3位也是未来可期，更要对喜欢丽君的朋友说满天星辰伴君行，好吧？然后也期待今天晚上你们能够在抖音有一个完美的夜晚，好吗？谢谢，谢谢，谢谢毛老师，也谢谢3位，谢谢。谢谢。